笑吧。来把步枪吧。啊，没时间了。还有7个人呢。我操，脸上有人，必须给他清除。就缝这儿。得把他补了。我给他使就好了。梅花桩决战！妈，只有6发喷着子弹了，不太行了。说句实话，我操，扔错东西了。小事儿。6发喷子弹了，枪换不了了。别着急，这烟一定要，这9个烟一定要省着点用。哎，捡不了枪了，这枪捡不了。完了，他们就剩1个了，右边的。OK，1v3，别眨眼，别呼吸，就是这么刺激。躲猫猫，兄弟们！哇！没办法，您他妈的500级100强啊！确实是我就是500级，我还是主编呢。这届大家当然是吧，兄弟们，这15杀吃鸡，最后榜眼混烟，我他妈混到石头了，捉迷藏太极限了啊，兄弟们，我们是冠军呀！直接完成1v3，这一波还可以吧，兄弟们？都没子弹了都。哈哈，这边混烟还是可以的，我们是烟柱恶鬼，找不着我的，我跟你讲，有烟，虽然对面人多，也没烟体，但是我烟多呀。观众怎么发的？给你们送10个奖品，感谢观看。想提高游戏内的帧数的放大脚步，同款画质的加平面微信，我帮你设置啊，兄弟们，可以提高20%的帧数，有电脑的一定要去调试一下啊，调完之后跟主播一样牛逼。兄弟们，你们将看到很多碟片的诞生，好吧？不要眨眼，现在开始。今天必须是素材的一天啊！Your paycheck don't mean that much to me.